你知道我们男人最害怕失去哪种女人吗？真的不是那种表面强势的，也不是那种搔首弄姿的，而是她能做到3件事情。如果你就是这种女人，那我们男人一旦得到你，真的会把你当成宝贝一样，他是不敢怠慢你的。第一种就是具备翻篇的能力，有比较强的情绪管理能力。在这种女人的眼里，哪怕是天大的事情发生，她都能够温柔的去接纳。所以这种女人，她的能量是很高的，她也是很聪明的。你们总问我们男人喜欢什么样的女人，其实就是相处不累的，能够让我们很宽心的那种。那一个具备翻篇能力的这样的一个女性，对于男人来讲，其实是一种惊喜。我们也很容易被吸引。对这种女人来说，哪怕是生活一地鸡毛，她也能够给你搓出一个鸡毛掸子来。我个人还是比较佩服这种女人的。第二种是她有比较强的底线意识，就原则性比较强。她是温柔的，但是又是有立场的；她是善良的，但是又是有锋芒。